小时候看过澳籍作家 Ree 在1968年出版了一本书，是成功的标题党。最吸睛的就是书名，书本身写得不算出色，内容简单记载香港极畸形极罕有的开埠历史。19世纪中叶全球最强大的大英帝国竟愿意为一班非法鸦片毒枭而向企图禁烟的中国宣战，然后此书描述香港殖民地年代的社会状况和生活点滴。最多人记得的是形容当时香港权力次序的一句半戏言，第一是马会，第二是怡和，第三汇丰，第四才轮到港督。英治年代是否香港的黄金年代我不评论，但客观事实是大部分香港人或早上都是在不同时间点为了逃避内地战乱、革命、饥荒和其他灾难而从内地走南到香港的。他们知道自己是中国人，但仍觉得在充满歧视和傲慢的英国人统治下生活还是比内地好和稳定。香港经济在上世纪70年代开始腾飞，出口轻工业如玩具、塑胶花、成衣和假发等发展蓬勃。红磡海底隧道在1972通车，首位坐着老爷车驶过的嘉宾是肥姐沈殿霞。康乐大厦、金怡和大厦在1973年落成，为当时全亚洲最高的摩天大厦。我的美好童年回忆包括跟着家人从九龙开车经红隧到康乐大厦地库的翠园饮茶，最怀念的是超好味的叉烧。比现在童子同属美心集团的怡翠轩不知胜出多少倍，童年的一切永远是最好的。安稳日子背后是这来的时间，但安稳的日子只有在童话里有，现实纵是没有的。虽然大部分香港人的生活日渐改善，有些勤劳的厂商、零售商、地产商如长江、合和和新鸿基地产等也开始冒起来，但在所有香港人的脑后，到了上世纪80年代初，香港人开始担心97问题，出现了移民潮。虽然舍不得香港和家人，但不少香港人就被迫变成了港家、港澳、港美的太空人。因此英国政府开始跟中国谈判，讨论香港的前途问题。初时英方尝试以所谓主权交换管治权，可能以为当时仍很穷的中国会答应，但邓小平不为所动，一直坚持在1997年7月1日全面收回香港的主权和管治权。有段时间两边曾争持不下。1982年9月英国首相率团到北京谈判，在人民大会堂楼梯摔了一跤，好似象征着英方谈判失利。之后一年，香港人心惶惶，移民和走资潮加速，汇率变得波动。本来港币对美元约 5.6 算，到了1983年9月出现恐慌性抛售，曾跌至 9.6 的最低水平。幸而当时政府当机立断，马上成立1美元对 7.8 港元的联系汇率机制，有效地稳定民心，平复严重金融和社会风波。曾出现抢购粮食，但香港97问题仍是僵局，人心仍未完全稳定，要等到邓小平抛出务实而有创意的一国两制，问题才得以解决。最后在1984年底双方签署中英联合声明，从此50年不变，港人治港、高度自治等词汇就开始走进我们的日常生活中。但任何政策都是双刃刀，有利必有弊，联系汇率只是当年权宜之计，谁不知一用就用了三五年多。香港经历了风风雨雨，整体上联系汇率发挥了重要稳定社会和金融作用，是一国两制的一个至关重要的支柱。但联系汇率也带来极严重副作用，因为此制度等于放弃自主货币政策，只牢牢地跟着美国联储局政策。但在过去三五年，中国经济突飞猛进，香港也当然受惠，大部分时间的增长和通胀都远高于美国。但无奈又必须跟随着适合美国的低息政策，逐渐吹起愈来愈大的地产泡沫，亦即无形中种下今天香港反政府运动的祸根。一国两制有缺陷，97金融风暴揭幕，一国两制本身亦有极大问题。虽说港人治港、高度自治，但这些都只是安稳人心的口号，执行上缺乏细节。即使后来中国单方面颁布的基本法，很多如何落实普选的细节都是欠缺的，所以才有现在的争拗。回头看，
伟大如邓小平在1984年也无法预计数十年后香港的实际情况。所以我认为某一程度上一国两制的构思最主要目的其实是为稳定1997年之前的香港。未必是纯粹为1997年之后设计的。当时中国改革开放才不到五年，人民生活仍极穷，极需要爱国华侨商人如霍英东、李嘉诚、郑裕同和郭鹤年等的投资，答应了50年不变，所有港资商人就安心投资到深圳、蛇口、上海等地方开厂，后来更有助引进台湾和东南亚等地资金。你只要到北京长安大街附近走一次就明白我的意思。最接近天安门的核心地段，除国企总部外，其他主要项目全都是华侨资金的东方广场、恒基中心。国贸更是北京 CBD 的地标，碧桂园、万科还未出道呢。不幸在1997年回归前不久，邓小平去世了。7月1日，滂沱大雨，庆祝回归的酒杯，差点都仍未放下。7月2日，泰铢已大幅贬值，亚洲金融风暴已正式揭幕，对香港全新的一国两制的挑战亦马上来临。从那天起到现在，说真的，安稳的日子根本没多少。大部分时间都是活在金融海啸、SARS、政改占中、修例风波等危机中。港人身份渐显劣势，政治阶级特首止步。我认为一国两制有两个最根本的问题。第一，英国对香港人缺乏承担，长期拒绝给予香港人居英权。所以香港人一直都只是二等英国海外属土公民。在一国两制下的50年不变框架下，香港人虽然回归中国，但香港人也并非享有跟大陆人一样公民权利的中国人。但在这情况底下，我不会乱说香港人是中国的二等公民，我只会说不同，尤其在定下一国两制时的上世纪80年代初。哪个香港人想做大陆人？直到现在，香港人身份仍有巨大优势，包括比内地低很多的税率和各方面的个人自由度。资讯自由度都高很多，香港是一个非常独特的地方。只要你有永久居留权，你就有资格在立法会和区议会选举投票。非中国籍人士亦可当非司局长级高级公务员，甚至可以当法官。但当然，香港人身份也有越来越明显的劣势。我主要的意思并不是指香港人缺乏竞争力，我指的是香港人面对一个政治上的玻璃天花。我估计因为中央知道不少香港人害怕共产党，所以即使回归了22年，香港仍没有正式的共产党支部，亦即是香港人无法正式加入共产党。大家应该知道，在中国，如要在政府和国企等所谓体制内爬升，几乎必须是党员。当然做党员是需要付出的，政府和国企的工资不可跟港府和民企比较。事实上，香港人最高的政治阶级只可达到特首，等同国内的一位省长或直辖市长。当然有两位前特首荣升全国政协副主席，算为国家级领导人。但政协始终只是咨询角色，并没有什么实权。所以假设基本法有任何改动，话语权一定是在中央手上。而香港人是没什么机会进入中央的。对比下，几乎每届中央政治局常委，其中一位必然是从上海市委书记提拔上来的，甚至两位总书记江泽民和习近平都循此路径登顶。一国两制的第二个根本问题就是2047年这个时限。当年邓小平被问及此问题，他轻松地作答，如50年不够，可以再无限期延续，但没有白纸黑字写下来的。他当时的想法应该是希望到了2047年，中国大陆的经济、社会甚至政治发展都能够追上香港，可以无缝接轨。如尚未能做到，可以再给多点时间。他想不到的是，中国经济突飞猛进，沿海地区现在已追到甚至超越香港，但对政治制度的期望仍然南辕北辙，差别甚至愈来愈大。检讨联系汇率要等歌舞升平，此时此刻实在有检讨一国两制的需要。联系汇率可能也值得重新研究，但必须警告大家，任何重大政治和经济政策改变，最好在歌舞升平、经济良好的时候去做。
应尽量避免在危机中作出太大、太突然的改变。从去年起，我已开始留意联系汇率，港元长期贴近药方保证。到了近日，人民币跌穿七算的重要心理关口，我更加担心各国争相减息，开启斗贬值的货币战。但要小心使用这招，自己也可能受内伤的七伤拳。我估计人民币短期内不需再大幅贬值，即使如大摩所说，人民币贬值幅度是大约美国关税的一半，即使全部中国货最后都真的打 25% 税，人民币也无需要贬约 12.5%。 原来在不知不觉中，人民币已贬了超过 12%， 但全球货币和债券市场正在发出极不良信号。超过16万亿美元已跌进负利率，美国两年和十年息率中呈现倒挂，30年息率更跌至历史新低。我担心的是，如人民币面临更大贬值压力，港元联系汇率将受到更大冲击。今天反政府示威者呼吁全城提款，我不认为有很大效果，但肯定对事情没帮助。我当然支持政府重启政改，找方法落实双普选，但在什么时间点开始，都是一个需要小心处理的问题。我认为有可能需要作出对一国两制更全面的检讨，包括打破2047年这个时限。近日社会动荡，某程度上有点似1980年代初，再次人心惶惶，不少人在考虑移民。对只有十来二十岁的年轻人而言，除对现政府的不满，亦可能代表他们对2047年后的更大不安。到时他们才40至50多岁，香港就仍给人一种不恒久的感觉。